原神和崩铁 CV 相同的角色，这是应急食品派蒙，进不去，怎么想我都进不去吧。这是崩铁白鹿，又来，你怎么每次都能找到我呀。这是原神温迪，别想逃开哦。这是崩铁的燕青，如是到了月底就只能吃将军用将军，可怜巴巴求将军了。完了，看这例会我都觉得不正经了。这是帝君老爷子，天动万象。这是瓦尔特，这片银河容得下任何的可能性，而人的命运也不应当只有上天给予的那一条道。听上去感觉一样啊。这是原神的达达鸭，强敌何在，破绽稍纵即逝。这是崩铁的丹恒，生离死别之时，每分每秒都在宇宙中上演，你我的悲伤是真实的，但也并无特殊之处。这是迪奥娜和雷莹术士，哼，就包在我身上。你是来陪我玩的吗？这是三月七，怎么样怎么样，很有意思吧。你怎么还在发呆？看这纠缠之缘，爱了爱了，是不是有点心动想来体验一下，又不想删手机任何东西，那就来试试网易云游戏，不用占内存，免下载，一秒就能登录，轻松体验新游戏。还有各种活动，有机会抽到648、八十英雄礼包、月卡等奖励，另外输入上方神秘口令还能获得神秘上车礼物哦。收。这是原神凯亚，冻结吧，老实点。这是崩铁的警员，善意者无从盘妙手，人们会为一子妙手力挽狂澜而喜，却不为大局危轻而忧。这是迪卢克，在此宣判。这是崩铁的杰帕德，忠诚并非天生的美德，被效忠之人也需拥有相应的资格。这是神力灵华和香灵，起舞吧，我会珍惜这一份幸运。光吧，喷火。这是停云，谈生意嘛，遇到好说话的那自然好，遇到不好说话的就用扇子给他扇扇风消消火气。